前职棒球星陈元甲六号清晨五点多和朋友在花莲市国联一带聚餐之后呢，他不顾安全酒后驾车，还一度跨越双黄线逆向行驶遭警方拦查。实施酒测后呢，他的酒测值高达 1.02， 遭警方依公共危险罪移送花莲地检署侦办。一辆黑色轿车过弯时莫名加速跨越双黄线，紧接着后方一辆巡逻警车经过。想问性资源一下，大哥你还好吗？驾驶乖乖配合下车，但明显整个人肢体缓慢，还有些摇摇晃晃，尤其还有一股浓浓酒气扑鼻而来。好过了哈，涉嫌公共危险罪有。得保持沉默。酒测值 1.02， 超级严重超标。眼前这名壮硕的男子身份可不一般，是前职棒球员陈元甲。接球打击出去，中间方向，左外野手往后退。陈元甲，陈元甲2001年出战亚锦赛，敲出重炮全垒打，让现场球迷印象相当深刻。他24岁就入选职棒，还曾获得明星赛最有价值球员，看似即将起飞的职业生涯，却在2010年涉入职棒迁赌案黑米事件，轰动社会，遭到联盟终身禁赛。而他在迁赌事件之后一路走歪，一个月后又被抓到骑车酒驾，事隔13年，酒后开车又被抓到，当中驾驶散发明显酒气，故对其实施酒测，酒测值已超过法定标准值，全案依公共危险罪移送花莲地检署侦办。球场 MVP 沦为酒驾累犯，一错再错，让人不胜唏嘘。记者徐立勤花莲早报道。